一直打工，供着他和姐姐读书。那家里边虽然条件很差，但是郭立维呢，在学习上特别用功。那通过努力呢，最终他考上了吉林农业大学。当时的他呢，可谓是风光无限啊，在父母眼中呢，也是天之骄子。而进入大学之后呢，因为比较管得松，他呢也受这个室友的影响啊，开始玩起游戏来了。郭立维呢，为了玩游戏啊，给家里边说了，我得买台电脑，因为学习上呢必须要用电脑。父母呢，为了支持孩子呀，东拼西凑的给他买了一部电脑。这电脑到手之后啊，郭立维根本就没有学习，那就是沉浸在网络游戏之中。当时啊，有款游戏特别的火，叫做《魔兽世界》。那说实在的呀，之前我也是深陷于《魔兽世界》这款游戏之中啊。为了玩这个游戏啊，买那个点卡，那甚至就是省下饭钱来，少吃一顿饭我也得攒钱玩。怎么说呢？反正每个人呢都有那个阶段，我感觉哈。那和他同样玩游戏的呀，还有同宿舍的几个朋友啊。这里边呢有个叫做赵岩的，他和这赵岩呢平时是关系